如何徹底清洗 LG 滾筒洗衣機？這些技巧你一定要知道。LG 滾筒洗衣機以其高效的洗滌性能和節能特點而陰受歡迎。然而，隨住時間的推移，洗衣機內部可能會積累洗滌劑殘留、污垢和霉菌，影響洗衣效果和設備壽命。定期清洗 LG 滾筒洗衣機不僅能確保洗衣機的高效運行，還能延長其使用壽命。本文將為你介紹如何正確清洗 LG 滾筒洗衣機，讓你的洗衣機保持最佳狀態。清洗 LG 滾筒洗衣機的關鍵步驟。步驟1：清潔洗衣機門封條。洗衣機的門封條容易藏污納垢，成為霉菌滋生的溫床。使用濕布和中性清潔劑，仔細擦拭門封條，確保清除所有污垢和霉菌。對於頑固的污漬，可以使用小蘇打和水混合成糊狀塗抹後再擦拭乾淨。步驟2：清理洗衣槽。將洗衣機設置為高溫洗滌模式，並加入適量的洗衣機專用清潔劑或白醋，啟動洗滌程序，這樣可以有效清除洗衣槽內部的污垢和細菌，保持洗衣機內部的清潔。步驟3：清潔排水管。排水管是洗衣機的重要部件，應定期檢查並清理。首先，斷開排水管，將其放入水桶中，然後用清水洗。步驟4：清理洗滌劑盒。洗滌劑盒容易殘留洗衣粉或洗衣液，導致滋生細菌和異味。將洗滌劑盒取出，浸泡在溫水中，然後用軟刷清理殘留物，最後用清水洗乾淨。步驟5：進行定期維護。建議每1到2個月進行一次深度清潔，並在每次使用後保持洗衣機內部的通風，以防止霉菌滋生。定期檢查洗衣機的所有部件，確保其正常運行。清洗 LG 滾筒洗衣機的常見問題解答。問：多久需要清洗一次 LG 滾筒洗衣機？答：建議每1到2個月進行一次深度清潔，特別是在使用頻率較高的情況下。定期清洗可以確保洗衣機的長期高效運行。問：清洗 LG 滾筒洗衣機時需要使用專用清潔劑嗎？答：建議使用專用的洗衣機清潔劑或白醋來清潔洗衣槽，這樣可以有效去除污垢和異味，保持洗衣機內部的清潔。問：如何去除洗衣機內的異味？答：除了定期清潔外，還可以在每次洗滌後打開洗衣機門，讓內部空氣流通，防止異味形成。定期使用清潔劑進行深度清潔，也能有效去除異味。結論與維修達人的服務。無論你遇到的是 LG 滾筒洗衣機清潔難題、異味問題，還是其他家電維護需求，維修達人都能提供有質素保障的一條龍快速日夜上門維修及支援服務。我們的專業技術人員具備豐富的經驗，能夠有效解決各類家電問題，並提供專業意見，幫助客戶解決問題。我們保證所有維修零件均為原廠零件，質量有保障，減少設備再次發生故障的機會。我們的服務遍全港9新界，甚至包括離島和偏遠地區。維修達人的熱線服務專員將為你提供專業分析，只有在認為維修成功率高的情況下，才會安排上門服務，避免不必要的檢查費用。我們會在售前提供免費報價，並協助計算所需維修預算，保證維修價格在合理範圍內，透明收費，明碼實價。本公司經營家電維修業務已超過10年，以優質服務和良好口碑贏得眾多客戶的信任。若你遇到任何家電問題，歡迎隨時 WhatsApp 59328799或致電37428790查詢更多服務詳情。
我們的服務專員將竭誠為你服務。